生浮华不过是一池流沙，今生就在油纸伞下，咫尺天涯斩不断那一缕月光，你身旁是我到不了的远方。窗外觥筹交错，琵琶声响，何人泛舟湖上灯影摇晃，时间太紧，纵然联络了所有暗探，也只能知道确实存在皇女莫回，并非凭空出现的。结合蓝星将军，还有那位南疆司婉与他自幼定亲，如今前来完婚的是，依下臣之见，只是长得极像的人。上个折子，再告诉莫谷，这三座城池，无论他们是否倒向我们，都给他们。全当送给他的贺礼，就当给他逗个乐，这份诚意够了。大人，您不能因为他长得像那位故人，您就……就按我说的做。是。收拾干净，仔细些。
今天是我们约定好的日子。下着雨，小心着凉了。你这家伙倒是很喜欢跟我披衣服。我突然想起了之前的那场婚礼。哪一次？煞风景。当然是第一次，我那个没心肝的主君逃婚的那一次。听说你直接将三座城当成贺礼了。谁叫他长得那么像书城？倒是沈夜，你不去看看他吗？他此刻应该不好受吧。庆典要开始了，我要去观礼了。再陪我一会儿吧，至少等雨停。这个时节的雨总是时下时停的，不过终究会停的。走吧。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了？你是不是有事情瞒着我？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看好左相大人，不许上当。是。沈聪，你告诉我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我会解决的，相信我。是不是他有危险？他不是书城，你不许插手。就算只是乡下的一长女，我也不会让他有事。你让我走。我更不希望你有事。我答应过世子，要让莫回平安喜乐，我一定会做到。望舒先生，大皇女殿下命小的在此恭候，尹先生入殿观礼。望舒先生，为保殿下婚礼安全，请您将侍从在此留下。吾等奉命护卫大人，还请大人留步。皇叔。
不来了吗？果然是这样，看来还是有人识货的。每吃一颗，您将短暂恢复功力，但事后会气血逆行，经脉受损。三颗吃完，经脉尽断，油尽灯枯。我看你们谁敢动我！大人，下臣来吃。让我们的人全部去大殿。保护莫回。是。禀报将军，西域门厨望舒先生遭遇叛军，吾等是否敢去？兄长他既然敢闯，那就一定有他的法子。我们依计行事，优先保护五皇女。是将军，慕容大人被楚国人接走，已去往大殿。他可真能给我找麻烦。提前行动。他生气了吗？儿臣莫回，见过母皇，愿母皇万寿。儿臣思婉，见过母皇，愿母皇万寿。免礼。列位臣工，诸位来使。今日是朕的五女莫回与南疆皇子思婉大婚之日。等一下。外臣慕容婉清，见过莫皇陛下。外臣来迟，还请恕罪。楚国左相前来婚宴，是我莫国的荣幸，有何罪之有？外臣有要事相告，还请恕外臣打扰。报，启奏陛下，有叛军自西域门闯入，人数众多，还请陛下避嫌。请母皇避险，儿臣这就去平乱。报，西域门出青兰书院上宾遭遇叛军，恐无生还可能，请陛下避险。我得去看看。禁军速去西域门营地。是。谁敢拦着我找七楚，都得死。还请母皇避嫌。不是已经去平叛了吗？朕就在这儿等，等莫回回来。陛下应该知道，莫回回不来了。永远回不来了。
儿臣莫南向母皇陛下请安。你不是应在幽禁之处吗？此处用不着你，即刻回去。儿臣来此是想请母皇陛下退位的。你才是祸乱之首。儿臣也想请母皇退位。司婉皇子不是来和亲的。他已经死了，我跟谁和亲？不如说我是来吊唁的。看来今日你俩是要弑君杀母吗？只要陛下在位，莫回就永不能安息，还请陛下退位。母皇将你幽禁在冷宫，给你时间冷静接受莫回，竟让你生出如此狼子野心。我们只是想放他自由，让他安心。现在的他根本就不是我的妩媚，只是一个被囚禁的牢笼。那恐怕不能如你所愿了。这牢笼不仅力大无穷，更是铜皮铁骨，只要他不想，在场的没人能伤他。只要陛下在我们手里，他就会听我们的，甚至自残。卑鄙！外臣蓝星求见莫皇陛下。司婉殿下，还请自重。你确定你有这把握？两番切磋，殿下应该没有什么可隐瞒的了吧？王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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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伤到哪儿了？疼不疼？让我看看啊！我说了不让你成这个婚，我做到了。你武功恢复了？拜你所赐，只能用这饮鸩止渴的法子罢了。这就结束了吗？王叔，我们先去看御医吧，好不好？调后离山罢了，只是将这位禁军首领调出来。王叔先生，你没事吧？大人可是将护卫都带出来了。叛军在此，我等自能竭尽全力。先生，这是何意？王叔，你别说了，我带你去看御医好不好？走，我们去吧，快！你哪儿不能去？目前这里最安全。难道是故意引我们过来的？突然，这为什么会死这么多人啊？为什么？你们别欺负我脑子笨，别欺负我行不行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
殿下，随我回南疆，请罪吧。原来蓝将军早有准备，等我入伍。末将奉南疆皇帝旨意，殿下若是一心一意只为成婚，末将自当照应。可若殿下有二心，末将有权截止。况且，我也不会让你伤害任何人。不让我伤害任何人，那莫回呢？他伤害了谁？死后还要被你们这么作践？如此，末将便要得罪了。等一下，谁敢伤他，我就要找谁拼命。莫回，司婉和莫南联合谋反，你还要护着他吗？莫王，不知为何，我此时心好疼，我想护着他。果然，他对我的情谊还在你身上。啊，你说什么？你什么意思啊？这是打给他。我答应过你，我要把他当作我的嫁妆，我要嫁给你。这寄生草，我得把它算在嫁妆里。求求你，相信我吧，莫回。该不会此去经年，再见陌路吧？莫回，求求你相信我吧。许久，我把我继母的路了。没关系，我记得。带我过去，那里有我和莫回最好的回忆。我想死在那。你等着，你等着，我带你去。你等着。拦住他们！殿下，放下四万，让我带他回去。滚开！你带他走，你会受伤的。我不怕，不想与你打。你让开！
我为你们开路。在此学习，但我记不得发生过什么。没事。
看窗外，露水结成了霜，意难忘，泪湿衣裳，一抹残妆，炉火亮，画中鸳鸯不再成双，夜未央独守楼阁空惆怅，空悲凉独自吟唱，梦断情长离人亡，这孤眠夜有多漫长。